二十一《21, 星岛日报》支离破碎装封卖，二零一五年七月四日专栏 E 零六我的游乐场。文进最新的票房数据显示，横冲直撞好莱坞极有可能连三亿元人民币下同都过不了。除了因为七月三日开画的道士下山和我是路人甲都有强大号召力之外，更大问题当然出在自己身上。 昨天述及原来好莱坞即何里活这三个字，对内地观众而言没有什么黏性吸引力。从事电影行的圈中人当然会是闯进好莱坞是事业上一个成就，但对一般老百姓言，好莱坞却是陌生又遥不可及，也搜索不到任何印象和好玩的经验。对影迷而言，好莱坞原来只代表特技大片，却不等同高品质，也不是电影工业。 横除了三大卡士之外，还加进很多美剧的当红明星。在监制林毅斌眼中，这可能都是噱头和 bonus。对中国观众而言，却不是全好莱坞班底听起来好威水、好专业，简直是高大上。但用来拍一部针对内地观众的商业片，尤其是要大家共鸣的喜剧，却明显不接地气，反变成帮倒忙。文章批评。 林毅斌虽然是华裔导演，但其实九岁就搬到加州接受好莱坞训练拍英文电影。对于内地观众喜好的了解，不会比在 NBA 打球的同胞林书豪多。当这个故事和台词被翻译成中文，并从几位中国大牌演员口中说出来时，就变得异常滑稽和生硬。而且林毅斌醒目地没有挂导演名。 只由他的副导演添肯德执行鸡同鸭讲，没有默契，水土不服，影片于是变成支离破碎、装疯卖所。X 剧投资方的如意算盘本来还要拍横冲直撞欧罗巴，现在看来要勒停了。甚至林毅斌听说会执到少林寺，也请他们认真考虑。这位黄皮白心知道什么是少林寺吗？俗语万 fred 二二六八。 gmail.com.